劲儿！哎，出来了，是个闺女。怎么又是个丫头片子？这都第5个了！你这不争气的小贱人，没用的东西！娘，我下次一定能给三郎生出儿子的，求你别生气。生出儿子？你可拉倒吧！都生了5个赔钱货了，再生止不顿还是个赔钱货。怀胎10月，老娘好吃好喝供着你，到头来还是个丫头片子，中看不中用的货。除了那张狐媚脸，成天就会勾搭男人，你还有什么本事？下蛋倒是勤快，就没个中用的。哼，这丫头片子我看留着也没用，你就别管了，我一会儿处理了就是。娘，求你别扔掉他，他才刚落地，外头又那么冷。你要是把他丢出去，他肯定活不成的。我可以不坐月子，一天只吃1顿饭，我们娘俩吃不了多少的。娘，求您高抬贵手吧。哎呦，秦家老姐姐，等这孩子大了，说不定能说门好亲事，你还跟着享福呢。呸！享福？你觉得我能享一个丫头片子的福？你要是觉得他好，你抱回去养啊。得，刚才就当我多管闲事，赶紧的把接生的喜钱给我，我忙活大半天，该回家了。你接生个丫头汉子出来，还有脸要喜钱？我说你这人也太不讲理了吧！你家儿媳妇肚子里揣的就是个丫头，我还能给接生个带把的出来？我还能免费当死了！穿越到这里已经3天了，这3天浑浑噩噩的，还是不敢相信这个见鬼的事实。原主跟我同名同姓，媳妇一连给他生了4个闺女，听这动静，肚子里那个也出来了，现在凑够5个了。回是回不去了，原神留下这堆烂摊子，只能我这个倒霉蛋来收拾了。想想我师傅你姥姥，儿啊，是娘对不住你。当初要不是娘贪便宜，给你娶了这么个女人回来，你也不至于一连5个丫头家子，让外人看了笑话。你这真要绝后了，娘将来到了地下，可怎么跟江家的列祖列宗交代呀？娘当初就该花银子给你娶个屁股大好生养的。这老太太可不是个省油的灯，原主也是个拎不清的糊涂人儿，老太太说什么就是什么，毫无主见。三郎，你救救咱们闺女吧，她才刚出生，娘要是把她给扔了，她肯定活不下的。再不济，你把我卖了吧，你可以再娶一个。多好的女人，这要是放在后世，打着灯笼去哪里找啊？原主真不是个东西，造孽呀！阿伟，别怕，我不会伤害你的。你
你刚生完孩子，不能见风，不然会落下病根的。赶紧躺下休息吧。老三，你是不是被气糊涂了？他又生了一个丫头扇子，这已经是第5个赔钱货了。娘知道你也是怕人笑话你，你放心，娘一定想办法让你有个儿子，绝对不会让你绝后的。儿女都是命，不管是闺女还是儿子，只要是我的孩子，我都喜欢。这也不发烧啊？难道是因为又添了一个丫头腱子被刺激到了？这真是个丧门星！我儿子要是因为这个臭丫头得了失心疯，我肯定他。虽说这年代重男轻女，可要活生生一个孩子，这得是有多恶毒的心肠。看起来像个猴。上一世30岁都没结过婚，也没有孩子，这一刻，我的心简直要被融化了。外面太冷了，你们母女俩靠在一起，会暖和点儿。这孩子一看就随你，将来肯定好看。老三，你今儿到底是咋了？一个丫头片子，又不是儿子，用得着这么上心吗？娘，无论男女，只要是我亲生的，我都喜欢。你以后不要再说把我的孩子丢弃和这种话了，毕竟坏事做多了是要遭报应的。令薇刚生完，身体虚得很，我去给她弄点吃的。果然是一文钱难倒英雄汉，这穷鬼身上连个钢镚都没有。这简直是天崩开局！别人穿越吃香喝辣，我穿越不仅连自己都养不活，还得拉扯一大家子，我这也太惨了吧！爹，我们没有偷懒，就是今天外面下雪了，天气太冷，挖不到野菜，求爹不要打我们。娘是不是又生妹妹了？我们今天可以不吃饭的，求爹别把妹妹扔了，二丫能照顾。原主到底是个什么混账东西？这么惹人疼的孩子，他怎么下得去手打？行了，不用担心，爹向你们保证，绝对不把妹妹扔了。你们娘刚生完，身子虚，我来做点热乎饭，你们给爹打个下手，行不行？我可以帮爹烧火，二丫最会烧火啦。好，那二丫就帮爹烧火。等会儿爹多做点饭，咱们一家人吃顿饱饭。就这米缸面缸干净的样子，怕是连老鼠都不肯高附吧？这日子过得可真是太难了。
这东西倒是能充饥，但是白灵薇刚生完孩子，光吃地瓜肯定是不行的。你们先在家里待着，哪里都不要去。外面太冷了，我去想办法弄点吃的。二姐，爹已经好几天没打我们了，你怎么还哭了呢？难道不应该高兴吗？家里已经没有米粮下锅了，你们还记得大姐吗？也是在这样一个大冷天，因为家里没米下锅，被奶奶给卖了。这次怕是轮到我们了。好了，你们别哭了，我是姐姐，爹要是非卖的话，也是先卖我。只是你们两个以后要懂事儿点，可千万不要惹爹和奶奶他们生气。江家没分家，但因为媳妇儿接连生了女孩，遭了老太太嫌弃，硬是把三房单分出来，另起炉灶。老太太既想要三房的地，又想白使唤原主这个壮劳力，家产是一分没给。她的心早就骗到长房长孙身上去了。三郎还没吃饭吧？赶紧坐下来吃点儿。哼哼，都怨你媳妇儿，都是生过几个孩子的人了，还这么费劲儿，折腾了大半天。这饭点儿都过了，过来一起对付一口吧。我就不吃了，毕竟我媳妇儿孩子还饿着呢。家里没有米粮下锅了，娘给我拿点粮食吧。吃什么吃？净浪费粮食，饿上个3顿2顿的也死不了。娘，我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他们饿死吧？令薇就算生的都是女孩子，那也是咱们家的血脉。你总不想让这事儿传出去，说你苛待儿媳妇和孙女，想故意饿死他们，落个恶毒的名声吧？老三，我可是你娘，你个不孝子，居然敢这么跟我说话！是啊，老三。这事儿就是这样，怎么能这么跟娘说话呢？娘这可都是为了你好。你看看，弟妹一连生了5个赔钱货，让咱们江家的脸都丢光了，饿他个3顿2顿的，又能怎么样？家里什么好处都让大哥得了，你自然站着说话不腰疼。要是江府能少花点家里的钱，咱们家也不至于穷成这个样子。为了供江福读书，全家勒紧了裤腰带，我更是连亲闺女都卖了。老三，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江福可是咱们家的独苗，又是个读书人，将来家里可全指着他呢。你连个儿子都没有，等将来福儿功成名就了，你们也能跟着沾光。大哥，要是江福的那些同窗们知道，他是靠卖了自己的亲堂妹才交上的束修，你觉得他在学堂里还能待得下去吗？老三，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在威胁我？哪能啊！我不过是就事论事，不能所有好处都让大哥得了。
你还在这一本正经说风凉话吧？我今天是来拿粮食的，娘，你就说给不给吧。行了，去给老三拿点粮食，他媳妇儿刚生产完。你这做婆婆的也尽点心，省得传出去坏了家里的名声，影响了江府的前程。真是造了孽了，欠了你们一家子的。娘，就这么点粮食，还不够我们一大家子塞牙缝的呢。你多给我点儿，也省得我天天找你来要。这么多粮食还不够你们塞牙缝的？你们的牙缝也太大了吧！儿啊，咱们家的粮食也不多了，年后福儿学堂里还要交数分，这要是都吃了，拿什么给他读书啊？饭都吃不饱，一大家子马上就要饿死了。这老太太居然还想着读书的事，那我不管，我不可能眼睁睁看着我媳妇儿和孩子们饿死。你再给我多装点，不然我明天还得来。这混小子，年后开春家里的活还全指望着他干呢。不能再多了，这些粮食足够你们家吃上好几天的了。老三，你放心，你是娘的亲儿子，娘啥时候都不会饿着你的。你要是吃不饱，就到家里来吃。你们家那几个赔钱货，维持着饿不死就行了。这些大票粮食，怎么着也有5-6斤了，应该能维持个几天。见好就收，家里还有几口子等着这些米下锅呢。娘，我不要粮食也可以，不过你得再给我拿几个鸡蛋，因为它需要补充营养，光喝这些稀米汤肯定是不行的。什么？他生了个赔钱货，居然还要吃鸡蛋？老三，你脑子是不是被门夹了？鸡屁股里下的那几个蛋，我还要拿去换钱呢。平时连我的宝贝孙子都舍不得吃，你媳妇儿就更别想了。娘，我知道就连你也看不起我，生了5个闺女，我没有大哥大嫂好命，一举得难。或许等将来老了死了也没人养老送终。令薇原本是秀才之女，如果不是家里出了事儿，怎么会嫁到咱们家里来？就咱们家这条件，我想再娶一个，怕是比登天还难。我也不活了。谁让我从小就没大哥讨人喜欢，娘不疼，爹不爱呢？就这2个，哼，让你媳妇儿省着点吃。哼，连续生了几个赔钱货，倒还金贵上了。得到了实质性的好处，嘴上吃点亏也没什么。毕竟这种鬼天气，能把东西弄到手才是真理。谢谢娘。哼，就知道你还是疼我的。这真是会哭的孩子有奶吃。你也别怪娘，家里就这么个条件，咱们一大家子的希望都在福儿身上。将来他若是能考取个一官半职，咱们的苦日子也就到头了。你以后跟你大哥说话要客气点，不要惹他，毕竟他才是福儿的亲爹。那我就先回去了。三弟什时候学会了偷鸡摸狗这一套了？咱们家福儿可是读书人，将来可千万不要给福儿丢人才是。大嫂说这话怕是不妥吧？三哥是家里的一份子，三嫂几个孩子还在家里等着吃饭，他从自家拿2个馒头而已，怎么就成了偷鸡摸狗了？行了，
不就是2个馒头吗？有什么大不了的？吃个饭还不安生？他们只是怕我把他们卖了，先装作不知道，省得越描越黑。你们先吃点儿，垫垫肚子，饭很快就做好了。肚子好饿，可我又生了个女儿，哪还有脸抱怨什么？千万不能让她看见我哭，不然又要挨骂了。我睡的时间有点长了，三郎你别生气，我这就去做饭。你还在坐月子呢，怎么能让你做饭？我已经做好了，家里没什么可吃的了，你将就一下。这是哪来的鸡蛋？从娘那里要来的。你现在身体虚弱得很，需要补充营养才能恢复。这2枚鸡蛋是我目前能给你讨来最营养的东西了。不过你放心，我一定会想办法的，不会让你和孩子们饿肚子的。我连生了5个女儿，家里怎么可能给我吃鸡蛋？事出反常，莫非她和婆婆有什么打算？难道是真的想把我卖了？我若是被卖了，我的几个孩子该怎么办？怕什么？她现在可是我媳妇儿，还要什么男女大防？行了，你别哭了。我听说月子里哭对眼睛不好。你眼睛明亮，万一哭瞎了可就不好看了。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月子里哭对眼睛不好，万一到时候落下病根可就麻烦了。就算他难得关心我，是为了把我卖个好价钱，我也得想办法活下去。我还要见我的孩子，绝不能就这么吊死。你慢点吃，没人跟你抢。我去把饭给你端过来，你吃完了好好躺下休息。难道是我猜错了？他没打算把我卖了？行了，你带妹妹出去玩吧。这锅碗我来洗。娘，这就是小五吗？长得真可爱。可爱有什么用？终究是女孩子。都怪娘没用，生不出男孩。娘要是能生出男孩来，也不至于让你们几个都跟着受委屈了。你大姐也不会被卖。你们几个过来，让娘看看。看着倒是精神。你们有没有吃饭？吃了，肚肚好饱。二丫，你告诉娘，咱们刚刚吃的饭是你奶他们送来的吗？不是，是爹亲自做的，二丫还帮着烧火了呢。咱们家不是已经没粮食了吗？你爹哪里来的粮食做饭？我也不知道，大概是跟别人借的吧。借的？
他什么时候会去借粮食做饭了？罢了，只要不是想把我们娘儿几个卖了就行。天太冷，没条件用尿布，只能委屈这小家伙用草木灰了。晒细一点，总不至于扎伤他。这画面好不真实，就像在梦里一样。真怕一闭上眼睛，这一切就看不见了。怎么不睡觉？一直看着我干嘛？我脸上有东西？三郎，怎么了？可是想要方便，我去把公桶给你拿过来。没有，你鼻子上沾了灰，我给你擦一擦。这感觉怎么像在跟别人老婆偷情似的？不过，既然我已经打算在这个时代安安分分的过日子，就得接受这里的一切，包括眼前的媳妇儿和刚出生的孩子。我刚刚有了小五，你若是沾染了，会很晦气的。你刚生完孩子，收起那些不该有的想法，赶紧睡觉。这辈子有媳妇儿有孩子，也算一种全新的体验。至于钱财家业，靠奋斗总会有的。我一个拥有了几千年智慧的人，还能饿死不成？爹出去一趟，你们照顾好娘和妹妹。雪虽停，但家里存粮已见底。我没有空间系统的金手指，想要在这天寒地冻中活下去，唯一能做的就是凭着原主的记忆进山碰碰运气。这半大崽子估摸着有100多斤，看来我这穿越者还是有些气运在身上的，起码刚出门就有收获，不至于饿死。这里的血腥味太重，一会儿必定会引来猛兽，不能多留。你个小贱人，这都什么时辰了，你还赖在床上不起？家里一堆活你看不到吗？你不起来干，难道指望我儿子干吗？是三郎让我在屋里待着的，他说外面天气冷，怕我落下病根。哼，生个赔钱货，你还金贵上了。白氏，你早已经不是秀才之女了。要不是当初我们家江月肯娶你，你早就跟你那爹娘一块流放了。你嫁到我们江家这么多年，白吃白喝不说，连个带棒的都生不出来。行了，我也不跟你废话了。我给五丫头打听了个好人家，那夫妻俩年过40，膝下无儿无女的，家里有好几亩地，人家本来想收养个带把的，但是养了好几个都没存活，就想着先收养个闺女，人家愿意出2斗米和2尺花布作为奶水钱。你赶紧给五丫头收拾收拾，一会儿我就把孩子送过去。娘，小五他才刚出生，经不起折腾的。您说的那户人家我也听说过，那夫妻俩根本就不是正常人，他们收养了几个孩子都被活活折磨死了。小五再怎么说得是您的亲孙女，您不能把她往火坑里推啊！你胡说八道什么？人家可是正经人家，人家愿意收养个丫头片子，那是五丫头的福气。
你也不看看咱们家都穷成什么样了。五丫头过去是享福的，岂不比在这里遭罪强？我都已经跟别人说好了，白氏，你可别不知好歹。娘，这事儿您不能擅自做主，这是我和三郎的孩子，哪怕是女儿，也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三郎他不会同意的。你要是把小五私自抱走，三郎肯定会生气的。哼，你少拿我儿子来吓唬我。我们家三郎向来听我的话，怎么会为了一个丫头片子跟我生气呢？他说的对，当初大丫被卖掉的时候，三郎一开始也不同意，最后不还是拗不过他吗？难道我的小五真的保不住了？哭哭哭，你就知道哭，真是晦气死了。既然孩子要送人，就麻利点儿。你们这是干什么？儿呀，你回来了。娘这不是给五丫头找了个好人家吗？离咱们这儿30里有对夫妻，年过40，膝下无儿无女，难得人家不嫌弃五丫头是个女孩子，还愿意给2斗米和2尺花布作为奶水钱。我就想着尽快把五丫头抱过去。谁知道白灵薇不识好歹，还哭哭啼啼的，会死了。正好你回来了，你就抱着孩子跟我一块送去吧。你又想卖我闺女？怎么卖了我们家大丫还不够，还想把我小闺女也卖了？要不你干脆把我一块卖了得了。你这说的什么话？娘这可都是为了你好。家里养一群赔钱货，除了浪费粮食有什么用？我本以为他对我还有几分母子之情，初来乍到想着循序渐进，不想闹得那么难看。现在看来，有些话今天必须说清楚了。娘，这么多年我为这个家没少出力吧？农忙时，全家的地我一个人种；农闲时，我去城里扛大包，给人修院墙，什么脏活累活我没干过。这些年我赚的钱，足够养活白灵薇他们娘儿几个了。可您呢？为了供江府读书，还是卖了我家大丫。我不是个东西，我没有做到一个丈夫的责任，更没护住自己的孩子，只是一味的听你的话，把所有的心血和精力都投入到大哥一家身上了，让他们娘几个受尽了委屈。我知道娘疼大哥一家，可我同样也是你的儿子，你为什么就不能心疼心疼我呢？难道就因为我没有儿子吗？福儿可是咱们家小辈中唯一的男丁，你这做亲叔叔的多出点力怎么了？将来等他考中功名，还能亏待你这个亲叔叔吗？你家里生的都是丫头片子，将来都是要嫁人的，你老了能指望谁？还不是得指望着福儿吗？亲儿子还指望不上呢，哼，我还能指望侄子养老吗？有大哥大嫂这个亲爹亲娘在，江福的事以后用不着我这个做叔叔的多管闲事。以前是我糊涂，想不明白，现在我想清楚了，以后我们就关起门来过自己的小日子。我要把我的几个女儿精心养大，将来她们若是愿意嫁人，我就给她们找个好婆家；她们要是不愿意嫁人，那就留在家里。等将来我和令薇老了，就招个上门女婿。江老三，你个混账玩意儿，你这是翅膀硬了，还招养老女婿？那女婿终究是外人，哪里能比得上福儿？你赶紧给五丫头收拾收拾，今天这话我就当你没说过。你就死了这条心吧。我是不会把我女儿送人的。你若是真要跟我撕破脸，那咱们就好好算算这些年的总账。我知道江福年后马上就要交束苏了，来年还要同生事，娘非要背着我卖我的孩子，我就让江福上不成学。赶紧躺下，外面的天太冷，别冻着你和孩子了。我走的时候怎么跟你说的？这天寒地冻的，若是伤了身体，将来受罪的还是你。你放心，我不会把小五送人的，这些事儿都交给我来处理。也许这次
我真的可以信他。娘，你回去吧。刚刚我的话已经说得够清楚了，以后江府的事情我就不管了。大哥大嫂是他的亲爹亲娘，他的束修本来就该由他们操心，我这做叔叔的就不掺和了。当然，将来江府若是真的出息了，我也不会巴巴的往上贴。对了，还有令薇当年陪嫁的那书籍，你让江夫尽快还回来，那是令薇的东西，将来也是要留给我几个女儿的，他一个侄子拿着不合适。什么？你让福儿把那些书交出来？福儿可是个读书人，在学院里可全靠着那些书撑脸面呢。脸面？一个想要吞占婶婶嫁妆的人，能有什么脸面？当初江福从令薇这里拿走那些书本的时候，也只是说了借。既然是借，就没有不还的道理。娘，我给你们半个月的时间，把那些书本还给令薇，要不然大家鱼死网破。反正我不考功名，也没有儿子，更不讲究什么脸面。行了，你先回去吧，别吓着令薇和几个孩子了。过来，到爹这里来。你们两个丫头站在门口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外面冷，为什么不到屋里来？我们看奶奶挺凶的，怕她一会儿把气撒到我们身上，二姐就让我和妹妹躲了出去。以前都是爹不好，没有保护好你们几个。但是你们放心，以后不会了。爹不允许任何人欺负你们。等爹赚了钱，也会把你大姐赎回来。三郎，你说的是真的？没有骗我们吗？你真的会把大丫赎回来？你放心，我说到做到。你现在还在坐月子，先好好休息，不要多想多思。我去给你做饭。你们跟我去厨房帮忙，爹需要你们帮忙。也许未来的日子还是有盼头的。爹，这是什么？笨蛋，这是野猪，好大一头啊！肉肉，思丫要吃肉肉。这是野猪，爹今天上山打的。不过你们不要告诉别人，要不然咱们可就没肉吃了。你们给爹帮忙，爹给你们炖肉吃，好不好？谁呀？毕竟现在我还是江老太太名义上的儿子，这时代一个孝子大过天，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原主穷的都比脸都干净，剩下的野猪肉明天得拿去酒楼，看看能不能换点急需的银子。家里除了油盐，连点香料都没有，只能用冷水泡半个时辰去腥味了。这半只猪腿够几个长期挨饿的丫头好补补了。饶是这样，猪肉下锅后一股香味也在厨房里弥漫开来，几个丫头更是眼巴巴地看着锅里。小心烫，慢慢吃。家里都快揭不开锅了，哪里来的肉？我今天去了一趟山里，运气好，碰到了一头100多斤的野猪。野猪腿肉厚实紧致，我把2条猪腿留了下来，咱们自己吃。剩下的明天我带到城里去，找个酒楼卖了，到时候再换粮食回来。以前都是我不好，没有照顾好你们母女，以后我会好好照顾你们的，绝对不会让你们跟着我受委屈。那你今天说要把大丫赎回来，也是真的吗？是真的。等我手里攒了足够的钱，就想办法把江大丫赎回来。你的嫁妆我也会替你讨要回来的。以后咱们不管别人怎么样，关起门来过好自己的日子就行了。好，我相信你，
不过那些嫁妆都是身外之物，我倒是不在意。只要能把江大丫赎回来，我就心满意足了。那怎么能行？那些书是岳父留给你的念想，是一定要拿回来的。这事你就不要操心了，交给我就行了。赶紧吃饭，吃了饭好好休息。你们怎么不吃？是不是爹的手艺不太好，做的不好吃？爹没上桌呢，我们怎么能先动筷子？多懂事的丫头啊，简直是贴心小棉袄。有这么好的闺女，不比养那些白眼狼小子强100倍。好，爹跟你们一起吃。他的脸庞似乎坚毅了不少，明明还是那个人，感觉却像换了个人一样。睫毛下这一排淡青色，显然是几天都没休息好了。娘子，你现在还在坐月子呢，可千万不要惹火我，不然我真要做出什么遇鬼的事儿来，你可别怪我。以往就算要行之事，也只是为了应付了事儿，怎么这会儿对上他的目光，心却砰砰直跳，倒像个情窦初开的少女了。你胡说什么？我就是看你脸上有脏东西，想帮你拿下来而已。是吗？我记得自己临睡觉之前是洗过脸的，难道是我没洗干净？是什么样的脏东西要娘子的手在我脸上来回的抚摸？难道娘子不知道临睡觉之前的男人是经不起撩的吗？你是不是睡不着？大概是白天睡多了，晚上睡不着。三郎，这2天我感觉像在做梦一样。闺女，你不仅没有怪我，还愿意好吃好喝的照顾我。什么闺女儿子的，只要你们母女平安，比什么都强。以前是我魔怔了，总觉得儿子能传宗接代，可是就咱们家这条件，祖祖辈辈都穷得这么稳定，要儿子有什么用？咱们家又没有皇位要继承，咱们把几个女儿抚养长大，给他们找个好人家，等将来老了也不用费心思的给他们盖房子娶媳妇儿了。所以为什么非要费尽心思的要儿子呢？三郎，你可不要乱说。什么有没有皇位要继承的？这话可不是咱们普通老百姓敢胡乱说的。我爹就是考场上犯了陛下的忌讳，才被发配到北疆的苦寒之地的。你怎么又哭了？我知道错了，以后不乱说了。你放心，我在外人面前肯定会谨言慎行的。咱们俩关起门来说的话，谁会知道？除非也有人在咱们床底下。咱们家小五现在也出生了，是不是该给孩子起名字了？还有，咱们家几个丫头都没有正式的名字，这回趁着小五出生，一块把几个孩子的名字都取了吧。都听三郎的，你是孩子的父亲，这名字你来取吧。你容我想想，我这一时半会儿的还真想不起来叫什么名字好。你是读过书的，又是孩子的娘，咱俩一起想吧。三郎，我这一时半会儿的脑子里乱哄哄的，也想不起什么好名字来。我这里倒是想了几个名字，你要不要听听？他一天学堂都没进过，无非是些花花草草之类的。不过就算是这样，也比大丫二丫的喊着强。云溪、云妹、云瑶、云飞、云安，这5个名字怎么样？希望咱们5个闺女将来日子能过得舒坦、安逸、从容。
更希望他们能身心自由，无拘无束，生活顺利，心境平和，远离烦恼。你要是不喜欢，或者觉得不合适，我还可以再想其他的。好听，我觉得这个名字特别好听。这名字你是怎么想到的？我记得你并不识字啊。我差点忘了这件事。不过他们总要慢慢适应自己的改变，我不可能一辈子藏着掖着。其实我也不是完全不识字，就是没正儿八经的上过学堂。以前咱们村里有个教书先生，我经常往他家里跑，也跟他学过几个字。再加上江福那小子没有去县里上学之前，整天知乎河野的显摆，听得我耳朵都起茧子了。我记住了几句，那不是很正常的吗？以后你教我认字吧，多学习点知识总归是好的，将来出门也不会被人骗。我一辈子最大的遗憾，就是不能嫁个门当户对的读书人。没想到他到了这把年纪，竟然还有这份向学的心气。要是在现代，作为理工男，不到早上7点，我是绝对起不来的。可在这古代的寒冬腊月，晚上除了早早睡觉，还真是啥也干不成。真没出息！今天我要去趟城里，把剩下的野猪肉卖了，等我回来给咱们家小五买几片尿布。虽说这草木灰不红屁股，但是毕竟不卫生，尤其是女孩子，更应该注意点。还是买一些更有用的东西吧。家里的其他几个孩子都是这样过来的，咱们家缺粮食。这个你放心，我肯定会优先买些粮食回来的。我先去做饭，今天早晨我多做一些。中午我若是回不来，你就让二丫把饭热一热。你是产妇，受不得饿。你去休息。丫头们，过来。咱们家的几个丫头长得真漂亮，不过女孩子要讲究卫生，把自己打扮得干干净净的才好。爹，昨天我和你们娘商量了一下，想给你们正式起个名字。二丫以后叫云梅，三丫叫云瑶，四丫叫云飞。怎么样，好不好听？云梅，这个名字好好听，像天上的云朵一样。爹，我喜欢这个名字，以后村里人就不会二丫二丫的喊我了，我也有正式的名字了。云瑶，云飞，好听好听好听，我们喜欢。爹，您给大姐和小妹取名字了吗？她们叫什么呀？你大姐叫云溪，你小妹叫云安。你们的名字里都有个云字，爹希望你们一辈子能活得舒坦随心。这张南县原名平原县，几十年前大饥荒，青壮逃难，满城老弱，朝廷派官无人愿往，唯有一名叫张南的官员主动请缨，来此做县令。他历经图治几十载，帮助穷困老百姓重整家园，却因积劳成疾，不到50岁便与世长辞。百姓感念其恩，自发将县名改为张南。朝廷亦莫以表彰。时至今日，张大人的传说仍在这片土地流传。纵然是张大人拼尽一身力气，也还是有太多的穷苦百姓吃不饱穿不暖。时代错了，怪不了谁。
新鲜的青菜嘞，不甜不要钱。这碗口有点不平啊，便宜些嘛。真热闹，简直跟后世农村赶大集一样淳朴。生活还是挺美好的。啊！客官，您是要吃饭吗？咱们这儿最便宜的一碗面要20文钱。小二哥有礼了，我不是来吃饭的，我是来卖野味的。不知道你们这里收不收山里的货？我这猎物是昨天才从山上搞下来的，并且我已经把内脏去除干净了。你们这里若是需要，可以先验验货，要是合适你们就留下，不合适我就带走，再去别家问问。行，那你跟我到后面来吧。陈师傅，这个人说有野味要卖，您可以看看货。也不知道这头野猪临死之前遭了多大罪，这都被捅成马蜂窝了。这野猪的内脏和血水我都已经清理干净了，剩下的可都是好肉。既然你都大老远送过来了，我就收下了。虽说是缺了2条后腿，但是内脏和血水那些不值钱的玩意儿你也处理掉了。我们四海酒楼做生意向来诚信公平，这样吧，我给你25文1斤的价格，你看如何？陈师傅，您看这大冬天的能打到头野猪不容易，况且我可是把内脏都清理干净了的，这个价格是不是太低了？我们都是庄户人家，打头野猪也不容易，您价格再给它高一点。虽说你说内脏是清理干净了，但是2条猪后腿你也留下了呀，那可是整头野猪最精华的部分了。算了，我看你这大冬天的也不容易，这样吧，我给你28文1斤，不能再高了。谢谢陈师傅，以后我若是打到好的野味，还送到你们酒楼来。除了内脏血水，还有2条后腿，剩下62斤，一共是1716文钱。你跟着店小二去找掌柜的拿钱去吧。多谢陈师傅。江小友，这是你的酬劳。多谢掌柜。一点心意。您这是？多谢小二哥了，要不是小二哥帮忙引荐，我这野猪肉怕是卖不出去。以后再有这样的生意，还得劳烦你多多帮忙呢。您就不要跟我客气，其实我也没帮上什么忙，这钱你还是拿回去吧。哎，您就不要跟我客气，其实你已经帮了我大忙了。若是换成旁人，看我穿得这么破破烂烂的，肯定早就把我赶出去了。但是您还帮我引荐陈师傅，我叫江月。不瞒您说，家里媳妇儿刚刚生完孩子，身体虚得很，急需一笔钱，您可帮了我大忙了。好，我叫9两。那9两，以后你若打到什么稀罕物，尽管送到我们酒楼来。这位小哥，这是怎么了？出什么大事了？怎么城门口围着这么多人？你还不知道吧？咱们县太爷请了戏班子，后天要在土地庙门口唱大戏呢。是县太爷家中有什么喜事吗？那倒不是，咱们县太爷说了，今年风调雨顺，多亏了土地爷的保佑。前几天又刚刚下了一场大雪，这叫瑞雪兆丰年，是个好兆头。希望来年能更加风调雨顺，百姓和乐平安。若是唱大戏，那必然会有很多人，
有人流量就有市场，若是能趁机做点小买卖，也能度过眼前的危机。多谢小哥告知，咱们县太爷可真是个好官。爹，您来啦！云梅，大冬天的这么冷，谁让你在外面洗衣服的？你年纪这么小，冻伤了怎么办？爹，我没事儿的。都已经这样了，还说没事儿？你这丫头怎么回事儿？爹走的时候是怎么交代你的？只要照顾好你娘，看好妹妹们就行了，这些活不用你干。三郎，你别生气，这些衣服都是大嫂拿过来的，说是下雪天他们不能进山找吃的，也不能在家里闲着吃干饭，就把他们的脏衣服都拿了过来让闺女们洗。这真是欺人太甚！赶紧吃吧，这是爹从县城强买的肉包子，这一路都用油纸包着，还是温的。这是爹买给你们吃的，看你娘干什么？赶紧吃，这可是肉包子，凉了就不好吃了。既然是爹买给你们的，就赶紧吃吧。你也吃，这几天天天都是米粥，一点营养都没有。三郎，别光顾着我们，你也吃。我在县城已经吃过了，你们吃就行。你们娘几个先在屋里待着，我去处理点事情。老大家的，这火炉里的火烧的还旺着呢，你省着点吧，家里的柴火可不多了。等我大孙子回来，还要天天沐浴洗澡呢。娘，只是一些柴火而已，现在天气这么冷，咱们要是不用柴火，可是要冻死人的。等将来咱们家福哥考取了功名，这点柴火算得了什么？到时候咱们就烧那金银丝的红罗炭，您到时候可是咱们家最尊贵的老太君呐，现在何必在乎这点柴火？老大家的这话说的倒是不错，不过那也是将来的事儿了。现在咱们家为了供福哥读书，都是勒紧了裤腰带过日子，能省点还是要省点好。年后福哥学堂里还要教束修呢，你这当娘的也得上点心。娘，这些柴火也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你回头让三弟和五弟上山再去砍点就是了。大嫂，你倒是开他人之康。这么冷的天气，你咋不让大哥上山去砍柴呢？合着就我和三哥是大冤种是吧？老五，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我可是你大嫂子，你怎么能这么跟我说话？让你干点活你还委屈上了？将来等我们家福儿考取了功名，还能忘了你这个武术不成？你年轻力壮的，干点活怎么了？别这么斤斤计较的。大嫂，你要真这么说，咱们可得好好掰扯掰扯了。家里什么脏活累活都是我和三哥干的，但是什么好事却都落不到我们头上。江福在学堂里读书前前后后加起来也有7、8年了，到现在连个童生也没考上。真要等他当上官老爷，不知道要等到猴年马月了。估计爹娘早就埋土里了。为了供江福读书，我们一家子现在过的是什么日子？
二姐早早的嫁了出去，只为了换那点彩礼。四哥因为娶不上媳妇儿，入赘到了贺家。我至今都没娶上媳妇儿，最可怜的就属三哥了。他为了这个家出钱出力，当牛做马，毫无怨言，甚至连自己的女儿都卖了。三嫂还在坐月子，连口吃的都没有。当初也就是三嫂是罪人之女，才嫁给了三哥，要不然三哥肯定跟我一样，还是光棍一个。就这你还成天指桑骂槐的？要说在这个家里，还有谁是清醒的，那就是姜岩了。老五，大嫂知道你有怨言，但是你三哥都没说什么，你在这里打抱不平的什么劲儿？谁让你三嫂不争气，一连串的生了5个闺女，但凡她能有个儿子，不会指望着我们家福儿养老送终。这人呢，没那个命就得认。大嫂说的对，以前的事情都是犯蠢，放着自己的亲生女儿不疼，却去疼一个外人，是我活该。不过以后不会了，我早已经跟娘说过了，以后江府的事情跟我无关，你们别想再从我身上吸血。还有，江福从我媳妇儿那里拿走的是书籍和孤本，半个月内通通都给我还回来，要不然我不介意亲自去趟献血。老三，你够了！江福是你亲侄子，咱们血脉相连，打断骨头还连着筋呢。不就是用了弟妹几本书吗？你又没有儿子，那些东西留着也没用，还不如给福儿撑人面呢。素娘是你大嫂，你怎么能这样对她说话？你这简直是目无长辈！我的天爷哟，这是干什么？老三，你发的哪门疯？这么冷的水怎么能浇到你大哥身上呢？这要是得了风寒，还不是要花钱吃药？娘，你疼我要是有我大哥半分，我也不至于把这盆水浇到他身上。你不心疼我也就算了，反正这么多年我已经习惯了。但是你心疼你的大儿子，我也心疼我的女儿。他们凭什么大冬天的指使我闺女给他们洗衣服？是真把自己当老太爷了是吧？我警告你们，这是最后一次。以后若是再让我发现你们指使我闺女当牛做马，别怪我不客气。老三呐，不就是洗个衣服吗？以前你家的那几个丫头不是也常干吗？你就算不愿意，好好说就是了，何必发这么大的火？再怎么说，他们也是你大哥大嫂。我知道你的心一直都是偏的，我就算跟你讲什么大道理，你也听不进去。我只告诉你们一句话，以后谁敢祸害我女儿，我就让他加倍偿还。还有你们俩，也别想着在背后搞什么幺蛾子，要是被我发现了，我都算在江福头上。到时候他要是读不了书，我看爹娘还会不会这么偏心。三哥威武啊！老五，你闭嘴！你在这里瞎起什么哄？老三，爹知道这些年你受委屈了，但是你也知道咱们家只有福哥一个男娃，他是全家唯一的指望，家里出一个读书人不容易。年后福儿就要考童生了，你千万不要在这个时候闹出什么幺蛾子，要不然你如何能对得起咱们江家的列祖列宗？这个家平时都是老太太出面，真正做主的却是精明的老爷子，现在场面失控了才出来打圆场。我既然要把话说清楚，我今天谁的面子都不给。既然爹知道这么多年我受委屈了，就该想方设法的弥补我，而不是让我像以前一样继续受委屈。能不能对得起江家的列祖列宗我不知道，但是我不能对不起我的媳妇儿和女儿。说过的话我不想再重复，以前的事情吃亏也好，沾光也罢，我也不想再追究了。
我现在只有一个要求，拿回令薇陪嫁的那些书籍，还有，我不管你们是谁，以后再欺负我媳妇儿孩子，我跟你们没完！当初你们嫌弃令薇一连串的生了好几个女儿，把我们一家分了出去，那咱们以后正式分家就行了。现在天冷，地里也没什么庄稼，等年后吧。年后咱们把地方分开，还有家里的家产。这么多年我为家里当牛做马，家里许多东西都是我置办的，家里的钱和物，我至少要拿一半。我是故意这样说的。有句老话是怎么说来着？取乎其上，得乎其中。我要是不狮子大开口，怕是连分家都难，更别提分家产了。老三，你口气也太大了吧！你二姐是女子，已经出嫁了不算，咱们家弟兄4人，你自己就要一半，你也不怕撑死？大哥大嫂这么多年趴在我们兄弟几人身上吸血，都没被撑死。我不过是拿回属于我的东西，怎么就能撑死呢？大嫂这会儿想起来这个家是我们兄弟4人的了。当初老四被迫入赘的时候，你可不是这样说的。你当时敲锣打鼓的，恨不得要与老四断绝关系呢。再加上这么多年家里家外的活儿，都是我和老五干的。至于你和我大哥嘛，不是腰疼就是腿疼，身体比爹娘还不如，早早的就过起了养尊处优的生活。你有什么脸面说这个家有你们一份？我给你们老姜家生了唯一的孙子，就是家里最大的功臣。想当初我为了给你们老姜家生下男丁，还坏了身体，再也不能生孩子了。你们如今见我没用了，都来欺负我。你这么能装，何该到那南曲班子里去唱戏，必定是个角儿。收起你的神通吧，我不吃你这套。你生的是自己的儿子，延续的是你的血脉，别把什么都扣在别人头上。你要是不想让我再说出什么难听的话，就给我闭嘴。哎呦，老大，你赶紧回屋去换身衣服，一会儿墨药冻坏了，不然还得花钱。老三不会来真的吧？他要是真分家撂挑子不干了可怎么办？家里地下那些活可全指望着他呢。不会的，老三一向懂事听话，不会真撂挑子的。我估计是他媳妇儿又生了个闺女，他心情不好。你以后也别太区别对待了，老三媳妇儿还在坐月子，你是做婆婆的，多少也上点心，让老三感受到咱们也是重视他的。他进门这么多年都没给咱们家生下一个带把的，我没把他赶出去就不错了，还让老娘上赶着伺候他，想得美呢！让你去就去，怎么这么废话？要是哄不好老三，他真撂挑子不干了，你指望着我这老胳膊老腿的下地干活吗？我这招谁惹谁了？你们凭什么都朝我发火？这肉包子可真好吃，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吃到呢。要是以后顿顿都能吃上肉包子，那可就太幸福了。咱们家穷，你爹好不容易买了几个肉包子都没舍得吃，你这丫头解解馋就行了，做梦也不敢想这么好的事儿。谁说做梦都不敢想这种好事儿？不就是肉包子吗？你放心，用不了多久，爹就能让你天天吃上。哇，吃肉包子啦！吃肉包子啦！三郎，这么冷的天，你刚刚干什么去了？没干什么，就是把他们的脏衣服还给他们。令薇，你跟了我这么多年，我知道之前我亏欠了你，已经造成的伤害，无论我说什么都弥补不了了。但是以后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娘几个受委屈了，所以你自己也要支棱起来，咱们把自己的态度摆正。将来咱们不靠他们吃饭，就算江福功成名就，真做了官老爷，
跟咱们也没关系，所以你不必害怕他们，更不用对他们卑躬屈膝的。以后该怎么样就怎么样，一切有我呢。这么多年，我也受够了江家人的白眼，但是我又害怕江月是一时兴起，我若是当真了，到时候受罪的还是我们娘几个。三郎，江府可是江家唯一的男丁，大哥大嫂那里我倒是不害怕得罪他们，我是怕因为这事儿伤了爹娘的心，惹他们不痛快。你不用有这个顾虑，我已经跟他们说好了，等年后开春，咱们就分家，各顾各的。父母再不分家，这个是孝道。若是主动提出分家，会被村里人戳脊梁骨。三郎，你没有必要为了我们娘儿几个做到这个地步的。都说家和万事兴，我不想三郎因为我而被人骂。所谓家事和万事兴都是有前提的，父爱则母敬，母敬则子安，子安则家和，家和万事兴。另外，凡事都是有因果的，父慈才能子孝。若是一味的忍让，不管父母是对是错，照单全收，那是愚孝。你可千万不要因为跟着岳父读了几年书就变得迂腐了。这还是那个憨厚老实的江月吗？该不会是让人给夺舍了吧？不过不管怎么样，眼前的江月才是我心中理想的丈夫。若是眼前的人真不是江月，那我愿意一辈子将错就错。三郎，你怎么买这么多东西回来？那半头野猪这么值钱吗？野猪肉28文钱一斤，咱那半头野猪足足有60多斤，卖了将近2两银子。你刚生完孩子，这一篮子鸡蛋给你补身子，这块白色的布给咱们5丫头做尿布，这些花布等你出了月子，给几个丫头每人做身新衣服和新鞋。等我出了月子，就给他们做新衣服，到时候正好也该过年了。你们刚刚已经吃了肉包子了，每人只能再吃1块糕点，不然一下子吃太多的东西，你们的肚子会受不了的。剩下的糕点我就放在你们娘这里了，你们什么时候想吃了就问她要。瞧我这记性，居然忘了今天是咱们家小五的喜三礼。虽然咱们现在条件不允许，但是该有的仪式感绝对不能少。喜三礼，这要请福婆或者我娘家人来主持的，你知道的，我爹娘他们还远在北疆呢。不用请什么福婆，咱们自己给孩子洗。你等着，我去准备东西。暖和了，冻不着咱们小五。来，准备开始洗三。1喜聪明伶俐，2喜福寿绵长，3喜百病全消。滚哉滚哉，灾难滚开。宝宝聪明，健康常在。滚滚额头，鸿运当头。滚滚手心，得心应手。滚滚脚心，步步高升。怎么？难道是我做的不对？我也是第一次做这种事情，没什么经验。你可不要笑话我。三郎，我没笑话你，我只是觉得你认真做事的样子格外的好看。行了，赶紧把孩子抱起来吧。爹，
鸡蛋，吃鸡蛋。这个鸡蛋刚刚已经替小五去过胎毒了，可不能吃。吃鸡蛋好吃，思雅要吃。看，爹没骗你吧？这鸡蛋真不能吃。你若是想吃，等吃饭的时候，爹给你煮一个，好不好？行了，老三，真是翅膀硬了。你老娘我10天半个月的都舍不得吃上一个鸡蛋，现在连个臭丫头片子都能吃上鸡蛋了，你说你是不是藏私房钱了？我原以为你是个憨厚老实的，没想连你也跟我玩心眼。我能挣多少钱，娘心里不是最有数的吗？你这是跑来兴师问罪的吗？江月去城里做工，回来都是一文不少的交给我，可是他哪里来的钱买鸡蛋？难道是上次自己给他的那2个鸡蛋？这也很有可能。我这不也是为你好吗？娘是怕你乱花钱。老三呐，你可千万不要藏私房钱。我是你亲娘，我还能害你不成？你赚的钱都交给我保管，我替你攒着，等将来你有了儿子，娘也不会亏待你的。这几个不过是丫头片子，哪有资格吃什么鸡蛋？娘给你那2个鸡蛋可省着点吃。那娘今天来到底是干什么的？你要是来说风凉话的，现在已经说完了，可以走了。你这是什么话？娘这不也是关心你们吗？虽说白令薇生的又是个丫头片子，但好歹也是我江家的血脉。我是做婆婆的，也不能跟一个小辈计较。你们家也没什么粮食，从今天起，你们就跟我们一起吃饭吧。放心，我不会亏待白氏的。我们吃什么，他们娘几个就吃什么，省得将来你们埋怨我这老太婆偏心。既然这样，那就多谢娘了。你不用担心，我刚才去老宅那边闹了一场，他们短时间内不会对你们娘几个怎么样的。而且我为家里辛辛苦苦付出这么多，他们照顾我的妻女也是应该的。你让娘照顾我们，那你呢？令薇，我现在手里没什么钱，想要给你们娘几个一个安稳的日子，得想办法挣钱。本来我是打算等你出了月子再想办法的，但是你月子里正是需要补充营养的时候，爹娘肯定是不愿意出这个钱的。我今天去城里得知了一个消息，县太爷请了戏班子在土地庙前唱大戏，到时候看戏的人肯定多。我想借着这个机会做点小生意，也就几天时间，我怕错过了这几天就没有这么好的机会了。我知道老太太肯定对你们娘几个不会很上心的，最多能管你们几个温饱。不过米面和鸡蛋我已经买好了，你们要是吃不下娘那边送来的饭食，就自己做点，等我回来给你们加餐也行。你还是好好歇着吧，有些事我来处理。三郎第一次做生意，我还在坐月子，也帮不上什么忙。这个银簪子是我娘当年给我的陪嫁，也是我的一点心意。你拿去换点银子，做个本钱吧。好看，咱们令薇戴上这发饰，果然有富家小姐的气势。我是让你拿去做生意用的，你怎么又戴在我头上了？这是你娘留给你的唯一物件，你平时都舍不得戴，我怎么能拿去做生意呢？再说了，只有没本事的男人才会用媳妇儿的嫁妆。若是要卖了你娘留给你唯一的银簪子去做生意，那这生意我宁愿不做。你放心，等我赚钱了，我给你买各种各样的首饰，让村里的小媳妇们都羡慕你。可是，你不是要做生意吗？总得要有个本钱。喏，
卖野猪肉的银子还没花完，拿这些做本钱足够了。明天我就进城采买一些摆摊需要的东西。这猪下水真够腥臭的，不过上天给了我重生的机会，想活出个人样，总得付出代价。爹，是要拿这些猪下水去做生意吗？是啊，等爹赚了钱，就给咱们云梅买漂亮的衣服穿，好不好？我不要漂亮的衣服，只要咱们一家都平平安安的就好了。好，咱们一家会平平安安的。等爹去城里做生意了，家里可就全指望你了。你要照顾好家里，照顾好你娘和妹妹们。爹，你就放心吧，我会照顾好家里的，也会照顾好娘和妹妹他们的，绝对不会让大伯母和奶奶欺负他们的。好，有咱们云妹保护你娘和妹妹们，爹就放心了。只用了半个小时就做好了。师傅，再来一口铁锅，多少钱？铁锅得2两银子。那就拿这个火炉吧。这摆摊计划必须顺利，不然一大家子都要跟着我喝西北风了。三郎做了什么好吃的？怎么这么香？尝尝，我做的卤煮火烧。卤煮火烧？怎么样，吃饱了吗？要是没吃饱，我再给你盛一碗。锅里多的是。我打算拿这个卤煮火烧出去摆摊儿，你觉得怎么样？客人会不会喜欢？这个卤煮火烧太好吃了，比那些大酒楼的菜品也不差。你早说是拿出去摆摊的，我就不吃了，这样还能多卖点儿。咱们自己家卖的东西，还能少得了自己吃吗？你可别抠抠搜搜的，时间不早了，我得赶紧进城了，不然一会儿娘来了，我又得费劲解释一番。摆摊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简单，要是准备不齐全，到了城里冷锅冷灶的，可没人愿意吃。想一炮而红，就得下点本钱。好像是肉的味道。这地方这么偏僻，该不会是哪个酒楼的来摆摊了吧？不可能，咱们县城的酒楼我都去过，可煮不出这么香的肉味来。看个戏都不让人安生，这么香，这戏还怎么看得下去？小哥，你这卖的是什么吃食啊？怎么这么香？我这个叫卤煮火烧，里面都是肉，可以搭配白面做的饼子一起吃。你这卤煮火烧怎么卖的？单要卤煮8文钱一碗，加火烧10文钱。客官，要不要来一份尝尝？有肉有面，
还可以放点辣子。这天气吃了保管浑身暖和。那你给我来一碗，再给我加个火烧。哇！给我来一碗，下一个火烧，给我一碗，我也要一碗，多给我放点那个肥肠，再放点辣子。这鬼天气冷得很，吃点热乎的暖暖身子才能继续看戏。是吧？多谢各位，多谢多谢。诸位，实在不好意思，我今天是第一天摆摊儿，火烧做的有限，后面再买只能单卖卤煮了。今天可不少赚，差不多3两多银子。这大戏再唱几天，能赚不少。兄弟，买肉啊！咱们这猪都是今天刚杀的，新鲜的很。您看，您是要肥肉还是要五花？我价格给你算便宜点儿。老板，你这儿有没有猪下水？多少钱一副？10文钱，倒是挺便宜的。看来那些小说和短剧里演的是真的，古代的猪下水可真便宜。要是这样，那跟5本的买卖也差不多，我可就发财了。大兄弟，这大白天的，你莫不是在做梦吧？一副猪下水10文钱，跟白送你有什么区别？虽说这猪下水腥臭，清理起来也麻烦，但毕竟是肉，一副猪下水加起来也有好几十斤呢。你给10文钱，还不是诚心来找茬的吧？不卖就不卖嘛，干嘛说话这么难听？我问你价格你不直说，你伸出10个手指，谁知道你什么意思啊？大兄弟，我说的是100文，我这可是一整副猪下水，哪有10文钱的道理？你这人看着挺实在的，怎么净跟我开这种玩笑呢？你若是诚心想要，我给你个实在价，80文一副，不能再少了。行，80文就80文。不过，我要新鲜的。啊！好，大兄弟你放心，咱们家这猪下水可新鲜着呢，都是今天的货。老板，明天若是有新鲜的猪下水，你还给我留着。好，好，大兄弟放心，明天杀了猪，我还给你留着。这年头药材是真贵，就手里这一点药就花了我300文钱。不过这些香料足够用上一阵子了。咱们在家里等着爹。爹昨天说了，他出去做生意，咱们得照顾好娘和妹妹。既然已经答应了爹，就不能反悔哦。咱们云梅果然长大了，有做姐姐的风范。爹，你回来啦！听娘说你一大早就进城去做生意了，怎么样？今天有没有赚到钱？放心吧，咱们家的生意好着呢。我今天准备的货都卖光了，看看我给你们带什么好吃的啦。爹，这糖葫芦是买给我们吃的吗？当然是买给你们吃的，拿着吃去吧。不过吃的时候注意点儿，千万别把糖粘弄在衣服上了。现在天冷，衣服干得慢，你们又没有换洗的衣服，弄到衣服上很难清理的。怎么？你们不喜欢吃？不应该啊！
听说小孩子都挺喜欢招糖葫芦的。我们喜欢吃，谢谢爹。不过第一口应该让爹先吃。您出去忙活了大半天，辛苦了。这古代的糖葫芦怎么连籽都没去，能酸掉人的下巴？行了，你们吃吧，爹不爱吃糖葫芦，尝一尝就行了。三郎回来了，你是不是又给那3个丫头带好吃的了？给他们每人带了一串糖葫芦。你现在还在月子里，应该不能吃。你要是喜欢吃，等你出了月子，我也给你买。我又不是3岁小孩了，吃什么糖葫芦？我是怕你把那几个丫头惯坏。你不知道，你今天不在家，他们3个围着我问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爹什么时候回来。我是他们的亲爹，自然得疼他们了。这女儿就要教养，咱们尽可能给他们提供好的生活和条件，这样长大了才不会被那些臭小子几句花言巧语和一些蝇头小利给骗走。咱们小五今天有没有闹人？这小丫头乖得很，除了饿了和褥子尿湿了会闹人，其余时间要么睡觉，要么睁着眼自己玩。这是今天赚的银子，我没来得及细数，不过大概有3两左右，都交给你保管。这也太多了吧！就1天时间就赚这么多，要是摆上几天摊，咱们岂不是要发财了？其实也不算多，还有咱们的本钱没算进去呢。打造炉子、烧的木炭、面粉和猪下水以及人工，这些都是成本。不过就算除了这些，也还能有2两银子的结余。你看，这不就好了？咱们这也算是赶上好时候了。县里唱大戏，客流量大，卖的自然也就多，就是这么回事儿。等这几天大戏结束了，就不一定有这么好的生意了。三郎，你真要把这些银子都交给我保管吗？那是自然，你是我娘子，我赚的钱交给你保管，不是应该的吗？这些钱你先攒着，我说过，等攒够了钱，咱们就去把大牙赎回来。要是快的话，等这几天大戏结束了，这银子就能攒够。好，这些银子就先放在我这里。等攒够了钱，咱们就把云溪赎回来。也不知道那丫头这2年过得怎么样。原主造的孽，这锅也只能我来背了。那个，明天还要做生意，我先去院子里把那些猪下水清理干净，你好好休息。想跟老宅那边彻底划清界限，谈何容易？大圣王朝以仁孝治国，无故分家断亲可是重罪。现在连生存都是问题，确实只能从长计议了。原来三哥在家呀！我来给三嫂送饭。刚从城里回来，我去给你三嫂送去吧。起来吃饭吧，五弟给你送饭来了。本来我想让娘单独给你做点好吃的呢，可恨的是大嫂一直在娘的耳边哭穷，说家里还要给江府准备数分什么的。娘一向听她的，连个鸡蛋都舍不得给你吃。没事儿，娘能给我碗吃的就已经很好。行了，老五，爹娘一向偏心，你又不是不知道。你放心，我不会让你三嫂跟着我受委屈的。
真是奇了怪了，就咱们家这清汤寡水的伙食，三嫂怎么养出这么好的气色？三哥，我有几句话不吐不快。你这个人就是太实在了，什么都听爹娘的。可是爹娘偏心大哥大嫂呢，有什么好东西都紧着他们。江父这些年读书更是掏空了家底，我也希望咱们家能出一个读书人，光宗耀祖。可是现在八字还没有一撇儿，你瞧大哥大嫂那个态度，一副鼻孔朝天的模样，眼里哪还有咱们兄弟几个？我娶不上媳妇儿也就不说了，毕竟人家姑娘就算嫁到咱们家也是来受委屈的。四哥为了娶媳妇儿都被逼得入赘了，还有你为了江福读书把大侄女都卖了，可是最后咱们也不见得有什么好下场。三哥，我知道这些话不该说，但你总要能分得清远近亲疏。几个小侄女到底是你亲生的女儿，总比……你说的这些话，三哥都明白，你就放心吧。我知道该怎么做。以前是我太过愚孝，办事糊涂，以后不会了。三哥这话以前也说过，可每次都做不到。但我在这家里人微言轻，要想以后能娶上媳妇，有个热炕头，只能拉着三哥一起对抗大房了。希望他这次是真的明白了。老五这点小心思无伤大雅，人都是自私的，为自己考虑才正常。光靠我一个人对抗老太太和老大一家，确实还不太够分量。为了令薇和几个小丫头，我必须在家里拥有话语权。老五就是最坚固的支持者。老五，三哥这2天在城里做点小买卖，一个人有些忙不过来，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跟着我一起干？三哥，你能做什么买卖？我在卖卤煮火烧，是我新研制出来的一种小吃。我今天去摆了1天摊了，生意还不错。三哥知道，你刚刚那些话都是为了三哥好。从小到大，咱们哥俩的感情都是最好的，所以有什么好事儿，三哥第一个想的就是你。爹娘偏心，大哥大嫂又是那副德行，就算江父将来真的考取了功名，怕是也轮不到咱们跟着享福。三哥没什么大本事，也给不了你什么远大的前程。不过三哥承诺你，等将来赚到钱了，就给你娶个媳妇儿，怎么样？娶媳妇儿，做梦都想了。只是家里现在有点钱，全给江父读书了，谁会想着我？说到底，还是三哥心疼我。好，三哥有什么好事儿都想着我，我听你的，跟你一起干。只是爹娘那边要怎么说，他们早晚会知道的。无妨，知道就知道。我已经做好了应对的办法。那就好，需要我做什么，三哥你尽管吩咐。你不用紧张，咱们就是摆摊做点小生意而已。你明天早点起，帮我一起准备摆摊的东西。然后咱们到城里去售卖，你帮着洗洗碗筷，收收钱就可以了。好，那我明天一早就过来。娘要是问起来，我就说跟你到城里找活干去。老大家就送来这点饭食，怎么可能吃得饱？馒头先凑合一下，得给令薇和孩子们做点好吃的。谁家炖肉呢？怎么这么香？我都多长时间没吃过肉了？也不知道是哪个挨千刀的，家里日子过得这么好，背地里偷偷吃肉。等将来我们家福儿考取了功名，做了官老爷，我顿顿吃肉，连家里的狗都安排上。王氏，你站在院子里自言自语的干什么呢？娘，我这不是刚吃完饭，在院子里消消食嘛。也不知道谁家在炖肉，香得不得了。娘，咱们家也很长时间没吃过肉了，要不明天去城里买点肉打打牙劲吧？吃肉？
你想屁吃呢？福儿年后学堂里还要教树缝呢，家里攒下的那点银子哪里够你吃肉的？老三家的还在坐月子，我连个鸡蛋都不舍得让他吃，你倒好还想着吃肉，收起你那点小心思吧。行了，赶紧去屋里把碗筷收拾了，把锅刷干净，别一天天懒得就差拉裤裆里了。家里的活都堆成山了，你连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三哥，这味道也太香了吧！这真是猪下水做出来的？你刚刚不是亲眼所见吗？这还做得了假？这会儿不嫌弃猪下水又腥又臭了吧？我跟你说，许多食材只是闻起来臭，但是吃起来很香，比如臭豆腐、螺蛳粉。臭了的豆腐还能吃？吃坏了肚子怎么办？古人果然是没见过什么好东西，放在后世就没有不能吃的。看来我在这个时代还是有施展拳脚的空间的。当然能吃了，你呀，以后就跟着三哥混吧，我保证你能吃到许多你以前没吃过的美食。你先吃着，我去给你嫂子送一碗过去。你先吃点垫垫肚子。我在锅里给几个丫头留了火烧，让他们饿了吃，没给他们留卤煮，主要是怕被人知道了他们守不住。我又不在家，万一他们因为这点吃的受了委屈，连个给他们做主的人都没有。三郎放心，我会照顾好几个孩子的。快到了，待会儿带你去戏台占个好位置。居然是庙会，还有唱戏的。三哥，你从哪里找了这么好的地方？我也是有次进城，偶然得知的。这场大戏是县太爷为土地庙的土地爷请的，昨天是第一天。我已经问过了，这戏班子大概能唱个5、6天，所以这几天我们得抓紧时间。昨天我带的卤煮火烧就没够卖的，今天看看情况，若是再不够卖的，明天就得加量。老板，给我来碗卤煮火烧。你们家这卤煮火烧做的真太好吃了，真是又入味又管饱。昨天吃了一碗，我一晚上都在回味。今天早上我可是连早饭都没吃，特意来等吃你们家的卤煮火烧的。承蒙您看得起，捧场咱们家的生意，我这就给您做。今天您是第一个来吃咱们卤煮火烧的客人，我给您多放点肉。您要不要辣子？要，多放点辣子。你们家做的这个辣子也好吃，香而不辣，而且这种天气吃点辣的能冒一头汗，更加暖和。三哥，你这也太厉害了吧！这事儿也没什么难的，熟能生巧。我昨天忙活了一天，你也可以的。多谢大家捧场。今天的卤煮火烧已经全部卖完了，你们若是有想吃的，就明天再来吧。我们明天还在这里摆摊。老板，你们能不能多做一点？你们家这卤煮火烧好吃，香味都能飘好几里地。早晨那会儿刚吃过早饭，实在是吃不下。等这会儿好不容易饿了，你们家又卖完了。感谢诸位的捧场，您这话是对我们家卤煮火烧的认可。只是这猪下水极难清理，我必须保证所有的食材都干净卫生。咱们家的猪下水用的是秘制的卤料方，里面放了许多珍贵的药材，不仅好吃，而且还滋补。每天能做出这么多，我已经尽力了。我今天回去尽量多准备些。大兄弟，你真来了！我今天有2副猪下水，
你能不能都吃得下？要是你全要了，我再给你便宜10文钱。之前说好一副80文，现在2副只要150文。趁着庙会人多，赶紧多赚点，辛苦点也值了。行，这2副猪下水我都要了。不过老板，你能不能送我一些大骨头？三哥，你这是干什么？这是今天你的工钱，你跟着我忙活了一天，辛苦了。三哥，咱们是亲兄弟，这钱我不能要。再说了，你不是说赚了钱要给我娶媳妇儿吗？三哥，你不会变卦了吧？三哥，你不会是真的想变卦吧？你可是答应了，将来赚了钱要给我娶媳妇儿的。我这辈子也没什么大愿望，就是想媳妇儿孩子热炕头的，安安稳稳的过日子。放心吧，三哥承诺你的事儿，绝对不会变卦。不过这事儿你还得再等等，我赚了钱得先把你大侄女赎回来。这孩子年纪这么小就被娘给卖了，这2年不知道受了多少苦。这一直是我和你三嫂的心病。这是应该的，大丫这孩子从小就懂事儿，我也心疼她。当初娘娘要卖了她给江父交实婚的时候，我就不同意，奈何咱们2个都人微言轻的。行了，不要想这些有的没的了，只要咱们好好干，总有一天会出人头地的。你相信三哥。三哥，只要你想着将来给我娶个媳妇儿就行了，这工钱我就不要了。亲兄弟明算账，给你就拿着，你放心，三哥答应你的绝对不会变卦。三哥，这钱就先在你那里存着吧。我拿回家早晚也是被娘和大嫂他们要走，放在你和三嫂那里我放心。好，既然这样，就先放在我这里。你什么时候想用钱了，随时来我这里取。爹，我输了！你们回来啦！怎么样？今天在家里乖不乖？我们很乖的，我刚刚帮着娘给五妹换了尿布，而且我们一天都没出门，一直守着娘和妹妹。那你们今天吃饭了吗？吃了，早晨奶奶送来了2个窝窝头和1碗糙米稀饭，娘说她不饿，让我们3个分着吃了。爹在锅里给我们留的饼子，我们也和娘分着吃了。以后爹出去摆摊，你们要是饿了，就自己煮点饭。米缸里有爹从城里买的粗米。爹，我怕家里冒烟，被奶和大伯母他们发现了。这是爹从庙会上买的，你们拿去分着吃吧。我就说，怎么总感觉这几个丫头最近活泼了不少？她们是我闺女，我自然要宠她们了。这养闺女不比养儿子，一定得给他们富足的生活，将来才不会被别的臭小子几句花言巧语和一些小恩小惠的给骗走。行了，你先把车上的猪下水和白面搬下来，再烧上一锅热水，一会儿咱们还得清洗这些猪下水呢。我先去看看你三嫂子。哎，三郎，你回来了。你还在月子里，怎么开始做洗的衣服？赶紧放下，要不然用眼过度，将来会落下眼疾的。没事儿的，我生完孩子已经好几天了，你每天早出晚归的忙碌着，我不能总躺在床上，我也想为家里做点事情。我是男人，养活你们娘几个本来就是我的责任。就算你想给孩子们做衣服，也得等你出了月子，身体好利索了再说。铜板太散碎了，不利于你保管，所以我就把铜板换成了散碎的银子，你收着吧。咱们家的生意这么好吗？
这是自然。咱们家的卤煮火烧可是独一份儿。最重要的是，我找的这个摆摊的地方好，在城里土地庙的庙会上，也就这几天唱大戏，人流量大。等过几天未必会有这么好的生意了。而且我请了姜岩帮忙，我们两个也勉强能忙活得过来。之前听人说过，有个大户人家清理猪下水用的是白面，没想到这草木灰竟然能把这猪下水上的黏液和腥臭味都吸附了。要是早知道这东西还有这用处就好了。草木灰是碱性的，用处多的是，可不止这一件。老五，天色不早了，咱们收拾摊子，早点回去吧。我看着这日头还挺高的，要不咱们再等等？恐怕不行。咱们收了摊之后，还要去采买明天需要的食材，回去还得清理呢。另外，你嫂子和几个孩子单独在家，我不放心。行，那咱们现在就收摊。两位小哥，先等一等。是你们摊子上卖了一种新鲜吃食，叫卤煮火烧，对吧？是我们家卖的卤煮火烧，不过我们已经收摊了。这位大哥，你若是想吃，就等明天再来吧。哎呀，是我来晚了。不瞒你说，是我们家老爷听说最近庙会这边新出了个什么卤煮火烧，特意让我来看看的。我是从东城跑过来的，没想到还是来晚了。卤煮火烧今天是没有了，不过我这里卤煮还有一些，你若是要的话，可以带回去当下酒菜。啊，行行，有卤煮也行。你们还有多少？都给我吧。里面还有几根肥肠，半颗猪心和半个猪肺，都在锅里呢。您看看能不能要得完？都要了，你给我装起来吧。多少钱？本来我们这些卤煮若是按碗卖的话，能值1两银子。现在您一下子全要了，我这边也省得麻烦了，您就给800文吧。不用找了，多出的200文就当是赏你了。咱们家老爷不差银子，要是好吃了，我明天还来。这也算是收到小费了吧？三哥，这人到底是什么来头？也太大方了吧！一下子多给了200文钱，这下咱们可赚了。行了，人家只是来买卤煮火烧的客人，没必要这么好气。姜老板，这戏曲马上就要结束了，你接下来要去哪里摆摊？还不太确定，应该会在家休息几天，等过几天再说。那你就没想过在城里搞个铺子，这样有个固定的位置，我们想吃你家卤煮火烧的时候也能找得到啊。这位大哥，您这是抬举我了，我哪有那个闲钱开铺子？不过是休息几天，到时候重新找个地方摆摊罢了。不过你的建议很好，等我攒够了足够的钱，会考虑开铺子的。趁着现在没客人，咱们再吃点。明天不用摆摊了，今天咱们可以晚回去会儿。你吃完了可以尽情的看戏。三哥，你对我也太好了吧！你不知道我从小就喜欢看戏，可惜咱们家没这个条件。而且从小我就想着，我要是有一天能登台唱戏就好了。你怎么会喜欢唱戏？是觉得他们在舞台上很威风吗？那倒不是，我主要是觉得戏班子里的伙食好。我听说他们隔3差5的就能吃上一顿肉。这戏唱的真不错。那是当然了，这戏班子可是玉明堂，有名的很。他们平时只给大户人家唱戏，规矩也多，
戏班子里有不少名角呢，这也就是咱们县太爷亲自下帖子去请的，人家玉明堂的班主才给几分脸面的。那倒也是，咱们是沾了县太爷的光，才能听得上这么好的戏。老百姓们都对老爷感恩戴德呢，要不是您，他们可没福分听到这么好的戏。陈露，你少在这里拍马屁。我请戏帮子也不过是想让百姓跟着热闹热闹。若是能让百姓吃饱穿暖，比唱几场大戏都重要。对了，你上次买的那个卤煮火烧是在哪里买的？带我去尝尝。卖卤煮火烧的2个小哥就在那边，老爷您跟奴才来。别说您想念这口了，奴才也惦记着呢。也不知道等这场大戏结束后，那小哥还会不会出来摆摊了。三哥，你摇头干什么？难道是这戏不好看？确实不怎么好看，一点新意也没有。这故事俗套，唱腔也不够优美。要是这样的戏，你三哥我也能信手拈来。三哥，这事儿可不是吹的，这可是需要功底的，跟做生意可不一样。这有什么难的？我现场就能给你来一段。忆昔当年泪不干，彩楼绣球配良缘。平贵讲了红宗战，唐王靠封我都府官。西凉国造了反，你的府上点把本残，逼我披挂到阵前，拆散鸳鸯各一边。黄沙滚，烽烟漫。后来我反绑架坐在阴安，那一日冰红大雁牵罗山，才知道三姐是手傲剑。这唱的也太好了吧，可比玉明堂的角儿唱的还好。是啊是啊，这唱腔真是优美。这是什么唱法？诸位，你们听我说，我没学过唱戏，这戏是我偶然间瞎琢磨的，怎么能跟人家名角比呢？让诸位见笑了。这位小哥，你真是谦虚了。你这唱的确实好，徐某走南闯北也算有些见识，却从没听过这出戏。不知小哥可否告知戏曲名称？这出戏名叫《红鬃烈马》，共包括13折，讲的是薛平贵和王宝钏夫妻分别18年后重逢，也是富家千金和穷小子的故事。有彩楼配、三吉祥、武家坡、大登殿等13个选段。我刚刚唱的那段就是武家坡。虽说都是穷小子和富家千金的老套故事，但我感觉你说的这个故事比那些俗套的故事有意思得多。堂堂富家千金为了一个穷小子挖了18年的野菜，人老珠黄才等来了薛平贵，所以这看似团圆的结局怎么不算是一种遗憾呢？这位先生抬举我了，我也不过是偶然得知这么个戏曲罢了。其实我们听戏听的也多是向往故事里的美好，感受他们的艰辛与无奈，就像我们这些勤勤恳恳的小老百姓一样。岁阴几两苦中求，忙忙碌碌几时休。没有深刻体会过生活艰难的人，是感受不到的。好一个岁阴几两苦中求，忙忙碌碌几时休呀！我虽然没有切实体会过你们的辛苦忙碌，但我也知道你们不易。你们家的卤煮火烧不错，给我们来2碗。2位客官，你们慢用。要想跟客人聊得来，就必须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不人不鬼说胡话。不卖了，剩下这点肉回去给孩子们加餐。唉，你说这戏台子都搭好了，怎么不多唱2天呢？这样咱们还能多摆上几天摊儿。这几天的大戏可都是县衙出的银子，听说咱们这县太爷是个清官，
能拿出这么多银子让大家热闹热闹就已经不错了。真要是碰到那种横征暴虐的狗官，还不得找个名目，从老百姓身上出，可划不来。那倒也是。怎么了？这是发生什么事了？是谁欺负你们了？我去替你们讨回公道。云梅，你告诉爹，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脸上的巴掌谁打的？是大伯母打的。爹在去城里之前给我们留了2个火烧，妹妹吵着饿了，娘就让我们拿出来分着吃了。可是我们刚吃2口，大伯母就来了。她说我们偷鸡摸狗，背着家里偷吃，把我们的饼子抢走了不说，还打了我1巴掌。我娘出来跟她理论，她还骂我娘，说我娘连个带把的都生不出来，生了我们几个赔钱货，我们早晚要向大姐被卖出去。好一个王银莲，我真是给他脸了。看来他把我上次说的话当成耳旁风了。你等着，爹就给你们出气去。五弟，你赶紧去看看，别待会儿真出什么事儿了。好，我这就去看看。三嫂，你别着急。老三，你不是去城里干活了吗？今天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我要是不回来，还不知道我媳妇儿孩子被人欺负呢。你胡说什么呢？你媳妇儿再怎么说也是咱们江家的人，谁敢欺负他们？那就是跟我老太婆过不去，我第一个不同意。好啊，打我闺女的就是王银莲。你不是要替我出气吗？正好也省得我动手了。老三，你是不是搞错了？怎么会是你大嫂？二丫说的还能有假吗？还是说娘想偏心到底，一味的护着他？真要是这样，娘可别怪以后没我这个儿子。王氏，你给我出来！娘，您找我是不是该做饭了？我现在就去做。你等等，老三刚刚说你打了二丫，到底是怎么回事？娘，这都是误会，没有的事儿。小孩子的话哪里能当真呢？正因为是小孩子才不会撒谎。就算小孩子的话不可信。还有令薇呢？难道他也撒谎了吗？王氏，我不是跟你说过，让你没事别去招惹老三家的吗？你怎么不听呢？还去欺负一个孩子？你是把我的话当成耳旁风了？娘，我既然是长辈，那丫头做错了事儿，我当然有资格教训她了。您不知道，她在背地里偷吃，她可是女孩子，从小若是品行不端正，将来可怎么嫁人？什么偷吃？那丫头偷吃什么了？是白面饼子，也不知道那丫头是从哪里偷来的。这要是被村里人发现了，指不定在背后怎么诋毁咱们家呢。娘，我也是为了咱们家的名声考虑。老三，你大嫂说的也有道理，你家二丫非要学的偷鸡摸狗的，以后咱们江家的脸面往哪里放？福儿可是读书人，将来是要科举考试的。好一个倒打一耙！我见过许多不要脸的人，却没见过像你这么无赖的。我们家云梅什么品行，我比你清楚。你说她偷鸡摸狗，你拿出证据来，要不然可别怪我不客气。证据？要什么证据？那丫头已经被我逮个正着了，难道还能冤枉她？哦，既然这样，那你说说，她是偷谁家的鸡，摸谁家的狗了？你只要说出来，咱们就去求证。你若说的是真的，我愿意去向别人赔礼道歉。可你要是冤枉了我闺女，就别怪我的拳头不认人了。我是没亲眼看到她偷，但是她手里拿的白面饼子总做不了假。咱们家爹娘还吃不上白面饼子呢，她一个臭丫头哪儿来的白面饼子？什么样的白面饼子？你拿出来我看看。娘，你都看到了吧？大嫂果真是欺人太甚，无缘无故的打了我闺女不说，
居然还冤枉他偷东西。这要是让外人知道了，江府有这么个娘，他以后在学堂里还怎么面对同窗？我记得江府可是最注重脸面的，他不是经常说什么相鼠有皮，人而无仪，人而无仪，不死何为？大嫂做出这么不光彩的事，可是丢尽了脸面，不如死了算了。老三，你个黑心干的，就为了这么一点小事儿，你就要逼我去死？我可是你们老江家的大功臣，为你们老江家生了唯一的男丁，你们这是卸磨杀驴，过河拆桥啊！你给我闭嘴！王氏，我忍你很久了，你别逼我现在动手杀你！我不管你有什么一哭二闹三上吊的招，今天这事你若不给我一个交代，我是不可能善罢甘休的。哟，老江家怎么这么热闹？这是吵起来了。看样子像是……这江家老三平时任劳任怨的，谁都知道，跟个大黄牛似的。今天怎么这么大的气？瞧你这话说的，泥人尚且有3分火气呢。就江老太太和他们老大一家做的那些事情，江家老三再好的脾气也忍受不了吧？我看你们是吃饱了撑的，咸吃萝卜淡操心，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呢？谁家还没点破谷子烂芝麻的事儿？你们家一个个都是一锅底的黑灰，还有心情看我们家的笑话？乱哄哄的，闹什么闹？还不够让外人看笑话的？有什么事咱们自己家不能关起门来解决？老三，有什么话好好说，爹给你做主。老大媳妇儿，你少在这里一哭二闹三上吊的丢人现眼。你若是影响了福儿的名声，我就让老大休了你。你们都跟我到屋里来。三弟是铁了心的，要跟我作对吗？你就不考虑以后吗？你可是连个后嗣都没有的，真是个蠢货。都这个时候了，还以为我在乎他说的这些屁话。我有原则，不打女人，但不证明我不打男人，不使阴招，惹了我，当场就得还回来。当家的，怎么了？怎么会无缘无故的摔倒？呀，你嘴巴上都是血！我的牙掉了！老三，你个黑心烂肺的玩意儿！我可是你大哥，你怎么能下这么毒的狠手？你这个目无兄长、不尊不孝的玩意儿！你看我今天不打死你！大哥，我还没找你算账呢，你自己摔倒了，结果却先倒打一耙。你跟大嫂，你俩夫妻一体，想必大嫂做的那些事情你都是知道的，该不会是报应到你身上了吧？好你个老三，真是翅膀硬了！你陷害手足了，居然还不承认！你等着，等我家福儿高中功名，第一个收拾的就是你！到时候我让你尝尝18般酷刑的滋味！他们果然没想着善待原主，只有冤枉你的人，才知道你究竟有多冤枉。今天我就让你们作茧自缚。大哥终于说出了真心话，原来你们说的那些举全家之力供江福读书，将来他功成名就了，大家都跟着享福的话，一直都是骗我们的。可怜我眼下心盲，居然信以为真。为此我还同意送走自己的亲生孩子，我真是该死啊！哎呀，这江家老大可真不是个东西，居然能说出这种话。是啊，是啊，谁不知道江家老三为了侄子读书付出了多大的代价，自己的亲闺女都能卖，到头来居然落得这样的下场。这个情况还没考中功名呢，江老大就这样猖狂。他儿子这要考中了，那还不得上天？你以后也多长点心吧，放着自家的闺女不疼，去疼什么侄子？
我看你也是活该。大家说的对，是我活该。以前都是我识人不清，以后绝对不会了。老大，你胡说八道什么呢？老三为了这个家出了多少力？为了江福读书，牺牲了多少？你还有没有一点良心？爹，您听我解释，这事真不怨我，是老三他背地里下黑手，他故意使绊子绊我的。老三，我刚刚就是气急之下才胡说八道的，你跟大家解释一下，是不是你先伸腿绊我的？都这个时候了，大哥还要冤枉我？你若是非要把这事栽赃到我身上，我认下就是了，省得让外人看笑话。这么多年，我终究是错付了。我知道这事儿我能作证。五弟，太好了，我就知道肯定能有人还大哥清白的。你快告诉大家和爹娘，就是你三哥把我绊倒的，我并没冤枉他，对不对？我刚刚看得很清，我三哥和大哥有一段距离，根本没有伸脚使绊子，明明是大哥他自己摔倒的，还非要把锅扣到三哥的头上，肯定是大哥对前几天三哥不让二丫给大哥大嫂洗衣服的事情不满意，故意冤枉三哥的。你们两个是一伙的，你们居然合起伙来欺负我！老五，老三给了你什么好处，让你这么帮着他？难道就因为他带你去城里干了几天体力活，你就向着他了？我劝你别目光这么短浅，等我们家福儿考上了功名，做了官老爷，可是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的。五弟，三哥知道你这人性子直，爱说实话，但是大哥说的对，他们将来是要做官老爷的，你现在帮着我，是在跟他们作对。万一他将来报复你，可怎么办？都说说吧，到底是什么情况？我大嫂跑到我家里打了我闺女，还诬陷她偷鸡摸狗。这事爹娘若是不给我一个交代，今天咱们就正式分家。混账！你说的这是什么混账话？父母在不分家，你把孝道放在了何处？父慈子孝，爹娘眼里有我这个儿子，我才能孝顺。若是你们眼里压根没有我这个儿子，我又何必强求呢？但是法外还要讲究人情呢。到时候咱们就让县太爷来断断是非。若真是我的错，我愿意接受官府的一切惩罚。到时候也让大家都看看江府有这样的父母，他如何在县学里读书。王氏，你个搅家精！事情都是因你而起，今天你就跟老三一个交代，要不然我就让老大休了你，把你送回娘家去。爹，你不能这么绝情啊！我可是福哥的亲娘，给你们老江家生了唯一的男丁，你们不能这么对我的。你要不是福哥的亲娘，我早就让老大收理你了。这么多年你在家里作威作福，排挤兄弟，欺负弟妹，张扬跋扈。若不是福哥还要读书，难道你以为家里能容得下你？这次的事情你老老实实的交代清楚，不然别怪我不讲情面。我真没说谎，我今天本来是去看三弟妹的，结果发现几个孩子在院子里偷吃饼子，那饼子还是白面做的，烙得两面金黄，闻着就很香。我这不是害怕几个小丫头偷鸡摸狗的坏了福哥的名头，以后让他在书院里抬不起头来吗？我就借机教训了他们一顿。那白面饼子呢？你说他们偷吃白面饼子，东西在哪里？都到这个时候了，大嫂还想着隐瞒，看来压根就没打算说实话。我看还是按照爹说的，把大嫂送回娘家去吧。大哥要是不敢去，我和五弟亲自把人送走。
也好让王氏的娘家知道他的德行。行，我跟三哥一道去，咱们现在就走。我看到白面饼子实在诱人，我自己吃了。大嫂真是谎话一套接着一套，自己偷吃了，居然还诬陷我闺女偷东西，你让我们如何相信你？爹娘，你们也听到了，今天的事情，你们必须得给我一个交代，就是不知道大哥对这事儿知不知情。这事儿我真的不知道。王氏，你个居然敢冤枉孩子，真是丢尽了福哥的脸。你赶紧给老三道歉，争取老三的原谅。三弟，对不起，这事儿都是大嫂的错，是我不该不分青红皂白的就打孩子，你就原谅大嫂这一回吧。你该说对不起的人不是我，而是我们家云梅。你说什么？你居然让我给一个丫头片子道歉，这怎么可能？既然你不愿意，那我也没办法，就按照爹说的办吧。王氏，这事儿本来就是你做的不对，你若是不想回娘家，就去跟二丫道歉，要不然我也帮不了你，毕竟这事儿你不占理。可我毕竟是长辈，怎么能给一个丫头道歉呢？长辈，你看看你哪里有点做长辈的样子？先是跟孩子动手，后又冤枉他。这也就是看在一家人的份上，若是换成其他人，你觉得是道个歉就能了事儿的？我看你还是自己回娘家去吧，这事儿我老头可管不了了。行了，你赶紧去给二丫道个歉，这个事儿就算了了。如果老三真要闹起来，影响到的还是咱们福哥，你可别因小失大。你真要是因为这事儿被休了，将来咱们家福哥飞黄腾达了，可没你什么事儿了。对，我不能被扫地出门，要是走了，将来儿子出息了，我岂不是做不成老太君了？不能因为这事功亏一篑，等将来做了老太君，有的是办法收拾江月和他那几个丫头片子。好，这事儿都是我的错，我愿意去给二丫道歉。老五，你去把云梅带过来。告诉她有我在，不用害怕。云梅，别怕，有爹在呢。今天的事，爹一定给你讨个公道。二丫，今天的事儿都是大伯母的错，我也是怕你那白面饼子是偷来的，怕你带坏妹妹们，影响了你哥哥读书人的名头，才动手打了你。大伯母在这里跟你道个歉，你就不要生大伯母的气了，好不好？这件事情爹听你的，你若是愿意原谅他就原谅他，你要是不愿意原谅他，咱们就不要原谅他。你打了我2巴掌，想让我就这么轻飘飘的原谅你，我做不到。你个臭丫头，给你脸了是吧？我已经低声下气你向你道歉了，你居然还敢不原谅我？你一个赔钱货的丫头片子，有什么资格说不原谅我？这就是大嫂道歉的态度。我今天真是开了眼了。既然这样，咱们还是分家吧。老三，你说的什么混账话？我和你娘还没死呢，别动不动就把分家挂在嘴上，让外人听了看笑话。我看爹娘眼里也没我这个儿子了。你们嘴上说着要为我做主，可实际情况呢？还不是想着让我和我闺女受委屈？况且现在我们一家人是单过的，跟分家也没什么区别。那不是家里人口多，在一个锅里搅勺不方便吗？
谁说我没有替你们主持公道了？你大嫂不已经道歉了吗？既然在一个锅里搅勺不方便，为什么单单就把我们一家人分出去，不是把大哥大嫂一家分出去？既然我们已经分出去了，咱们彻底分家不是更好吗？至于爹说的主持公道，不过是让大嫂不痛不痒的给我闺女道个歉。那是不是我现在打她一顿，再给她道个歉，这事儿就算完了？要是这样的话，那也行。只是我常年干力气活，手劲儿比较大，一会儿要是下手没轻重，还请大嫂多担待一下。老三，你想干什么？我可是你大嫂，都说长嫂如母，你敢打我就是不孝。长嫂如母，我亲娘还没死呢，你就想替代她了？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在诅咒她呢。王氏，我老婆子还没死呢，你就想造反不成？娘，你别听老三胡说八道，我压根儿没那个意思。将来咱们家福儿要是做了大官，您可是要做老太君的人，我怎么敢造反呢？只是老三的要求太过分了，我可是他大嫂，他怎么能动手打我呢？老三，你大嫂毕竟是你大嫂，有什么话好好说，不要动手动脚的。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只要不太过分的，娘都答应你。行，既然娘开口了，我也不能不听。我有几个条件：第一，让大嫂自扇2个耳光，她打我们家云妹的事，就算接过了。第二，咱们不分家可以，但以后我们一家人单过，不在一个锅里搅勺了，这样大家都省心。不过爹娘放心，就算咱们分开过日子，以后该孝敬爹娘的，我1分都不会少。第三，以后大嫂和爹娘不要对我家的几个丫头吆五喝六的。如果我发现你们私底下欺负他们娘几个，我不能像今天一样善了了。行，今天的事儿都依你，不过事先说好，将来福哥出息了，不带上你们一家子享福，你可不能反悔。这陈员外家真有钱，连大门都这么气派。咱们家要是能过上这样的日子，我这辈子就没什么遗憾了。要饭去别的地方，咱们府里不接待乞丐。狗眼看人低的东西，谁是要饭的？咱们在有钱人的眼里，跟乞丐也没多大区别。行了，都是成年人了，要学会控制自己的情绪。咱们今天是来赎回江大丫的，能不得罪人，尽量不得罪人。你们烦不烦？我都说了，若是要饭就到别处去，咱们府里今天不接待乞丐。小哥，你误会了，我们不是乞丐，更不是来讨饭的。我知道，府里平时迎来送往的挺忙的，你也辛苦了。既然你们不是来要饭，那是来干什么的？我是来赎我闺女的。2年前她被卖到了府里当丫鬟，这2年我好不容易攒够了银子，想把她赎回去。你家闺女叫什么名字？是什么时候被卖进来的？我闺女叫江大丫，是石坳村的，2年前被卖进来的。当初我们签的是活契，说好了只要攒够赎身的银子，可以随时把人赎回去。行，既然你们是来赎人的，那就跟我来吧，我带你们去找府里的大管家，这个事儿归他管。
你们先在这里等一下，我去跟大总管说一声。我们陈大总管说了，让你们进去呢。多谢。陈大总管好，我们兄弟俩这厢有礼了。既然你们是诚心来赎人的，那银子可带够了。再者，你们可想好了，确定要给孩子赎身？咱们府里的丫鬟吃穿用度还算不错，只要干够了2年，每个月的工钱还能上涨一点。一旦被赎出去，再想进来可不容易，还得按新来的算工钱。这个大总管尽放心，我们带的银子足够了。也想清楚了，孩子年龄小，做事不周全，我们做父母的也不忍心。既然这样，你们跟我来吧。府里所有下人的卖身契都在老夫人手里，你们在这等着。这是你们家闺女的卖身契，老夫人已经让人去通知她了，让她收拾完东西就跟你一道回去。多谢陈总管。爹，爹来接你回家了。娘，您还在月子里，去床上歇着吧。爹和五叔他们一定会把大姐接回来的。爹现在说话可算数了，不会骗咱们的。我知道你爹不会骗咱们，只是他们已经走了1上午了，到现在还没人影，见不到人，我这心里总觉得不安。大丫，是大丫回来了，是娘对不起你，这2年让你受苦了。娘，